大家好，这堂课我们来学习断层的安德森模式。断层的形成机制是一个复杂问题，断层发育的过程以及断层的性质与构造应力场和岩石的力学性质相关。断层形成之初，岩石受到作用力，产生一些微裂隙，一般呈羽状闪布，可以通过扫描电子显微镜进行观察。可以发现，大多数裂隙都是张性的，微裂隙逐渐发展，相互联合，形成一条明显的破裂面，即断层两盘发生相对滑动的断裂面。断裂面一旦形成，且差应力 σ1减 σ3超过摩擦阻力时，两盘开始相对滑动，形成断层。随着断层的发生，应力差得到释放，逐渐趋于零或小于滑动摩擦阻力，一次断层作用即告终止。由此可见，断层的发育过程中，差应力决定岩石破裂。破裂面位移形成断层，表示它是一个剪切破裂面。受共轭破裂面限制的断块，在应力作用下，运动方向与最大主应力轴方向呈锐角。安德森等学者从断层形成的应力状态分析了形成断层的成因。他认为，由于空气属于流体，无法承受剪切应力，因而地面与空气间无剪切应力作用。在应力应变章节中，我们已经学习过主应力的概念。弹性力学证明，任何物体内部存在三个互相垂直的面，其上只有正应力，没有剪应力。地球表面无剪切应力，因此是一个主应力面。形成断层的三轴应力状态中，一个主应力轴趋于垂直地面。以此为依据，他提出了形成正断层、逆断层和走滑断层的三种应力状态的分析方法。安德森模式被广大地质学者所接受，作为分析解释地表或近地表脆性破裂的依据。一般认为，断层面是一个剪切破裂面。参照库伦破裂准则， σ1与两个剪切破裂面的锐夹角平分线一致，所在断盘向锐角角顶方向滑动，即断层两盘垂直于 σ2方向滑动。正断层的应力状态是 σ1直立， σ2和 σ3水平， σ2与断层走向一致，上盘顺断层倾斜向下滑动。根据这一分析，形成正断层的有利条件是最大主应力 σ1在倾直方向上增大，或者是最小主应力 σ3在水平方向上减小。因此，垂向的挤压或者横向上的拉张都容易发育正断层。逆断层的应力状态是最大主应力 σ1水平，中间主应力 σ2也是水平，最小主应力 σ3直立， σ2平行于断层走向。根据这一分析，逆断层发育的有利条件是水平方向上的 σ1增大，或是竖直方向上的最小主应力 σ3减小，因而水平方向上的挤压有利于逆断层的发育。走滑断层的应力状态是最大主应力轴 σ1水平，最小主应力轴 σ3也水平，中间主应力轴 σ2是直立， σ2垂直于断层走向，断层两盘滑动方向也垂直于 σ2，两盘顺断层走向滑动。虽然自然界中断层形成机制复杂，但安德森模式常常作为地质学家分析断层作用应力状态的基本依据。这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